3只小文鸟又不知道飞哪去了。上午就把它们放出来了，现在下午了，都看不到鸟。上午放出来的时候就在门口玩了半个小时吧，然后就不知道飞哪去了，到处找了一会都没找到，有点让人担心了，就怕遇到老鹰。看这母鸽子好黏我啊，经常飞到我身上，有时候它还啄我，也不知道它想干嘛。现在下午是公鸽子在带娃，它就可以出来放松玩一下。飞回来了，小文鸟飞回来了，看在树上，但是好像就一只啊，就飞回来一只啊，还有2只没飞回来啊。现在已经下午4点了，它自己飞回笼子了。刚才它自己一直在树上咕噜咕噜的叫了好久，感觉在找那2只没回来的，没等到那2只就自己飞回笼子了。我怀疑它们是不是飞到外面去，被什么东西吓得飞散了？平时都是3只一起的，就它自己飞回来，那2只不会被老鹰吃了吧？来，拿点小米给它吃。看，它都怕我了。过年10几天没互动，都有点怕我了。撒在上面给它。哇，飞回来了，飞回来了！那只白色的跟花头的，2只小家伙，不知道飞去哪里，突然就冒出来了，应该是饿了，回来吃东西了。现在差不多每天都是这样子，上午放出去，在门口玩一会，然后就失踪，就要到下午才飞回来。看，现在都下午差不多5点了，每次都这样子，真让人担心了。在地上捡吃的呢，过来，有吃的，都喊不动了。以前一喊就上手了，都飞上手了，喊了好久都不上手，最后还是顶不住食物的诱惑，终于飞上手了。白色跟花头这2只怎么回来相差1个小时啊？它们应该是真的飞散了，也有可能是外面人家放鞭炮吓得飞散了。虽然现在过完年了，但是还是偶尔会有鞭炮声。以前都是在门口附近玩一下，现在越飞越远了。它们以后会不会在外面自己筑窝繁殖哦？现在还会回来，放久了就不知道了。主要它们在外面找不到吃的，可以找到吃的话，它们可能真的不会回来了。它们只亲我，陌生人靠近它就飞了。来，回你们的鸟笼子了，进去。你也回去了。刚才撒了一点小米在里面给它们。好，就先这样了。